哎，先付钱呢还是咋整啊？排队。两个的，这个。我不吃。对，不减肥。我的4个。一个的。我操！腰子本来就慢，还是放点。差不多吧。两个的。问一下，这两边都一样吗？两边都一样，排哪队都行，就排着。4个腰。5个的哈。2个的。有4个的。5个4个。来了。又还有一个。来4个。在后边排队，在后边排队的。不是姐，我排着过来的。哦，排了，不是的。还让我重排呀？没有。排半天了。2个那就。但你2个扫了吗？是扫完的了。但是到你这没有了，等下一波了啊，扫了。几个？2个。下一波了，这一波了的。这一波是吧？你咋不会打麻将啊？你咋不会打麻将啊？不会打麻将，从来不玩这玩意儿。你不耍钱？我也不咋耍钱，因为我没招。我就没招吧。我也不会，你知道不？我一玩啥呀？就是学嘛。35个人。因为我相亲对象愿意玩嘛。35。那你这么说没毛病，对吧？要不我他妈你以为我玩这玩意儿？那玩钱自己花了多好。哎，对，是不对？我又不傻。对，你看就还有钱，到了你赶上话吧。要不9.20也能，还有8个羊排。不是8个，是9个。9个。9个。妈的排的呀！他上后边排队，排队扫码。走。8腰吧。
而且不多，我觉得没有那个哈是不是吃个排骨？就是，我手挺好。好的，那东西太多了，对，人太多了。后边那哥们儿，咱来吃吃的，咱来吃的还没到呢。哎，这红盘得够吃。对不对？对，不一定。确实啊，确实人多。我瞅挺好。热热闹闹。简单的。你讲，我是不想讲。这你妈的吧？这谁老忘毛病？你来个又相亲了，你别是，你就低头，我给你拍个片，你看一下。你这么的，这里有点他们没吃开的，我谁也不能低头啊。你这正常的，正常我就这么站，正常这么看。两个的。小伙挺精神啊，真的。五个的。挺精神的是吧？不是，我平常我也不能这么站呢。是不是？我正常也是差不多这样式的嘛，是不是？抬头挺精神。不是，你正常站，你看你正常站，为什么我这么的？没有我这么跟虚晃去。五个羊排五个腰的是吧？对不对？你有媳妇了我呢？啊？你有媳妇了？你要没媳妇，我就带你找乐子去。去怎么走呗？你可拉倒吧！我他妈拉倒吧！你就把我卖了，没事儿。来，我给你看看啊。对。你跟我等会儿。然后一个腰的一个羊排，一个腰的一个羊排，羊排等会儿啊。俩腰的，俩羊排，俩羊排等会儿啊。没有俩羊排，我俩腰。那谁是俩腰的俩羊排？俩腰的俩羊排是什么？羊排等会儿啊。还俩腰的。1。一个的，一个腰的，一个腰的，俩腰。手机。一个。对，一个那个房子。完了，俩腰的哈。房子有没有房子？有，看钱。3个的。
4个的。4个的。这要腰的没在哪儿的？一个腰子，一个那个羊排。羊排稍等，腰子是。4腰的。500一次。腰子不够了，一个。非常筋头。看可以。没有了。没有了，好了，扫码排队等下一波。先扫吧。你先等会儿再扫，我把它混完了的啊，再站等会儿。5个羊排。1个羊排。还有1个羊排。2羊排。来吧，扫码吧来。2羊排2腰子。一次得了吗？不能再报了。1500。6块。是，一般包月都是同城。完，你这就等着啊。好了。都是。羊排来腰子，4个腰子。你要羊排啊？对，我刚付了12块钱1个。啊，稍等啊，他把这个反应。是羊排吗？来两份。4个腰子2个羊排。多少钱？啊？4个腰子2个羊排。有的人想你刚才就要一个羊排，一个羊排一个腰子，或者是腰子拿走了，腰子拿走了啊，对。再来5个腰子。5个腰子，走了。回家。得等多长时间？啊，那个。在前面去找，这快过12了。2腰子2羊排。2腰子。还有3个腰子。4个腰子2羊排。来2腰子2。有的人想你刚才就要一个羊排，一个羊排一个腰子，或者是腰子拿走了，腰子拿走了啊，对。再来5个腰子。5个腰子，走了。回家。得等多长时间？啊，那个。在前面去找，这快过12了。2腰子2羊排。2腰子。还有3个腰子。4个腰子2羊排。来2腰子2。大串鱿鱼几位？大串鱿鱼。你媳妇儿就能挣钱了，你这媳妇儿真好。大串鱿鱼几位？不好吃不要钱的啊！大串鱿鱼。其实我会剪，所以这个大天羡慕我。我跟你讲，上天能不能眷顾一下我呀？我也不想工作。
他们看这边也没说不上班啊。就我现在想吃点饭。这不好整啊。大串鱿鱼。基本上一个挣多少钱？不一定，如果市场好的话，一个月2、3万。没。但是你想想啊，2、3万还得掏费用，出差的时候。费用。自己租房子。大串鱿鱼几位？自己做。大串鱿鱼。然后呢，有的老板给出，大部分老板他们是主要做什么呀？给别人订个人呀？他们是一个品牌方，品牌方他是导师，有的是决定加盟你，然后你安排导师下店指导讲课。那你也做了，让你媳妇决定你，还咋的呢？女人家你见过男女？你可以真混娘炮。你觉得我见过的美妆博主男的娘炮可不？大串鱿鱼。大串鱿鱼几位？哪有女领导不行，女领导疼孩子女的也不太行。因为说是万年老树。这还累呢。我记得你以前这么几个开，那才叫累呢。来，辣椒吃吗？大板的辣椒吃吗？没了。好嘞，辣椒能正常几位哈？来，兄弟，您的加辣。好了。你这简单的意思挺好。那好，看走啊。该到了。大串鱿鱼，大串鱿鱼。决定加盟你，然后你安排导师下店指导讲课。那你也做了，让你媳妇决定你，还咋的呢？女人家你见过男女？你可以真混娘炮。你觉得我见过的美妆博主男的娘炮可不？大串鱿鱼，大串鱿鱼几位？哪有女领导不行，女领导疼孩子女的也不太行。因为说是万年老树。这还累呢。我记得你以前这么几个开，那才叫累呢。来，辣椒吃吗？大板的辣椒吃吗？没了。好嘞，辣椒能正常几位哈？来，兄弟，您的加辣。好了。你这简单的意思挺好。那好，看走啊。该到了。大串鱿鱼，大串鱿鱼。多少钱？你这个8块钱。8角糖多少？手来辣呀还是手来糖？好，手糖8块的。然后这个菜卷咋卖的？你再给我来仨菜卷。支付宝到账8元。鸡胗菇，你们吃啥的？都行。我来仨鸡胗菇吧，然后你这个给我烧过来点儿。哦，马啊，多少钱？一共12多的，我再扫一下。一个面筋2鸡蹄。再来一个。16。微信收款12元。烤肠烤面筋，不吃就闹心。辣椒糖多吃哈。辣椒少呀。没事。支
支付宝到账16元。就我那儿上学的时候，你还在那边。对。那边19年7月份黄的，然后我们给分的这一节，干了几个月那地方不行。2022年我家就上那边。那个是。再我来个大锅菜吧，多少钱？2块钱。都2块。也不是。但是那阵没有这么多卖烤面，就好像就你。那时候俺最多的时候一年得有5、6家卖烤面。微信收款2元。烤肠烤面筋，不吃就闹心。那时候我在后边，他在前面，他旁边一个烤面筋，我是那边一个烤面筋，再往后还有一个烤面筋。炸串，期待您下一个光临。那个酱饼不一样味儿，一家一个味儿。我家黄油盆吃我俩烤的还觉得不一样味儿，一样的东西。一家炸酱油吗？鸡爪搬这儿来了。这原来那烤鱿鱼，按说那烤鱿鱼现在干章鱼丸了。我那阵应该是，那都得几年上高中。14年级。太多了。我家那个时候，我俩刚刚干那个时候是第2年嘛。前2天那个女的来，那会儿怀孕的时候就天天吃我家。怀孕。买啥蛋包？我不吃，你退了吧？没退不了了，坐上了。我操！他直接搂饱了。我操！我今天都没减，我都连续2、3天了。你说卷我？卷你卷我？我能让你留着吗？那饭包那晚上吃完了没事，那玩意儿蔬菜没事过。去了一会儿咱运动，咱12点回去。运啥动？我第2天上班。没事。咋走的呀？不是走回去去。我操！你看那热量都。一直都这么大个车。对，那边的车也1米8。我俩整香辣的，我给你整牛肉的。你把退了，真的，你退了。一会儿你吃不了我吃。我明天早上吃。我明天早上吃。我明天早上吃，我真明天早上吃。不是，那不行，咱俩吃一份呢。我不吃，我真不吃。你垃圾不倒，我给你来一份吧。你看香辣挺的。要不然我明天早上吃，我不能被卷。这种还是抖音呢？给网红拍的。啊。一台是吧？小红书也能翻着我家。挺好。这家，这块你真没拍的。那小哥们儿咖啡更多，然后那个你不用说话，我说一点。这医生给他先把他左手卖，左手卖一把了，马上就判断这是怎么回事。辣椒打放。我老妹说不放啊，给我哥也看一下呗。我拉倒，不用，完了看一下，我说直接看一下吧。到时候左手叭一搭上，完了。你右手伸伸看看，右手一啥事儿？我操！真的啊？你那一个面筋是拿着吃还是装袋？拿着吃。搭上他就知道。啊，哪块医院呢？附属第2医院。糖和辣椒都加吗，老弟？啊？糖和辣椒都加。你俩就吃辣椒，你俩吃辣椒。你吃辣？我不吃辣。一份不放辣，2份往死放辣。就是一个面筋大豆菜，还有那个菜卷不放辣椒，剩下全放辣椒，往死放辣。来，一个面筋。是不是给你们打包？不用打包，站着吃就这是不加辣的。这份是不加辣的。给我吧，我替你。来你对。那个大菜得烤一会儿。你稍微平着点拿，一会儿那个金针菇，哎，对，容易烫手。啊，2块分2块。对，得剪开了，要不然太大了也下不口。2个。
确实挺好。两个这个。还有再来2面筋，好。哎呦，回头4分钟。辣椒糖多少？对，正常放下。好嘞。我看他瞅着那啥的啊，行。那种吗？接下来大院。好，这个微信一点点。微信收看10点，先行惠顾好火炙烤生蚝、扇贝、炸串，期待您下次光临。没了，来小美女，谢谢。客气。你吃啥的？你吃辣的？老辣的问咱俩牛肉啥？这个他要吃的话也可以吃的啊。这边那是5个面筋是吧5个面筋。加上没有这个比较多。这一个美女，她说不是开的。对。没了，别的了，口水了。那个吃吗？好了，他那个快吃完了。来，我给你拿。他能吃辣吗？你看不是这块不来，来。我跟你讲，我们之前干活就是快乐的干活，非常快乐，这在这儿非常无聊，所以说我就来干。你们找姑娘完，风水溪水的开玩笑啥的，其实聊无法活干。你这里面是不是放麻酱啊？对，我吃出来了。我这个螃蟹吗8块。不能放是吧？这不能放的。他家汉堡吃不着了，没有了已经。微信收看8元。烤肠烤面筋，不吃就闹心。下雨。一人拿3份儿，这儿了，一人3份儿，拍摄呢。正好10.5了。啊，这不就是烤的小？糖和辣椒都来。行，随便你，正常放就行。带走啊，能吃。你那口味我吃还行。小妹呢？正好10.5个。这个也好。行。我拿来吧。
你这里面是不是放麻酱啊？对，我吃出来了。我觉得好点吧。8块。这能放是吧？对，不能放点。他那汉堡吃饱了没有了，人家。微信收看8元。天幕好被烤肠炒面筋，不吃就闹心。下雨。咱一人拿3份，这儿了，一人3份这儿。拍摄呢。正好10.5了。啊，这毕竟是烤的小。糖和辣椒都来。行，随便你，正常放不吃。带走啊？不吃。你那口味我吃还行。小妹呢？正好10.5了。这个也好了。对。拿来吧。微信收看16元。烤肠炒面筋，不吃就闹心。给你哪块的呀？给你2块。来一个能不能来呀？嗯。行，来一个。今天不吃了。完了呗。微信收看8元。谢谢惠顾耕耘，下次光临。这10来2块。我要一把花生米。给他放包花生米少。你是不是还是放包花生米少？不香。关键它包太大了，那些小包点就好。吃还不应该有花生啊？还不应该有花生米，他应该买点那花生碎回来自己炒一下，完了再往里放。花生碎不好吃。花生碎你回来自己再炒一下，完了之后再往里放。刚才那饭包不是很好吃。我来一个菜卷儿。多少钱？6块钱。